欢迎来到 PVG 资讯频道，只要发现一手资讯，都会第一时间通知大家，希望能送出手里免费的长按点赞三连。回归正题，来看看今天我都收集到了哪些资讯吧。首先是贴吧里有一张让人哭笑不得的事情，这现实召唤氪金排行榜的总榜单太搞笑了，全是修改或者破解账号抽的，第一名直接是9个9，抽了奖金10亿次，真牛啊，算你抽一次1元钱都特么的10亿人民币了，拓维是不是赚大发了？但是反转了啊，我觉得这肯定是 P 图，因为这里有一张榜单图，里面的账号名字是一样的，但是次数只有1000多次，而且这张图9的数字和下面大小也不一样，所以不要嘎黑。第二个是国外大佬绘制的新巨人，从外貌上就能看出是全明星和巨人的结合，姑且喊他橄榄巨人，手拿狼牙棒，盔甲也威武雄壮，如果他也能冲锋陷阵，植物肯定会有不小的压力吧。然后第二张昨天就展示了，是恶龙小鬼和巨人的结合，因此可以喊他恶龙巨人僵尸，手里拿的龙爪让他有一种恶魔的属性，如果他会喷火，那就真的酷到没朋友。第三个是敲铲巨人，试试落发掘者和巨人的结合，大家可以脑补一下拿铲子敲打植物的场面，一定会很搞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三个巨人你更喜欢哪个呢？然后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写一下他们的属性，有趣的直接点赞置顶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闲聊的所有内容，屏幕前的你们有何看法都可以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哦，拜拜，下期再见，点赞关注评论。